欢迎各位校友，你们现在在行业趋势的分会场，现在是浙江大学北美校友会第四十五届年会。今天呢，我们有幸请到一共有5位主讲人，给我们主讲在几个高科技行业的行业发展趋势。那么我们第一位主讲人是徐征博士，他将给我们介绍智能制造的现状和将来。大家都知道，工业化大生产已经有很长的历史了，但到今天，我们的工业制造已经朝着智能化制造方向发展。那徐征博士呢，是我们浙大校友，现任是 eBOSS 的 CEO。他呢，曾经创办了多个高科技公司啊，也曾经非常成功的创办了several 公司，被一个大公司并购，非常的成功的企业家。那么，今天呢，他将给我们介绍，智能制造的现状和将来。大家鼓掌欢迎。好，谢谢各位。我是信电系1984级的徐征。今天我那个，我看先把我的那个 share slide。能够看到我的那个 slide 吗？应该。可以，能够看到。OK，好。好，谢谢各位。今天有幸和大家相聚，也就是说，我们那个可以共同讨论这个行业的趋势。我想就是起到一个抛砖引玉的作用。大家因为这是一个 break room，所以 we can talk together。OK，so now we talk about the intelligent. We can talk about the smart manufacturing. So it's very, very amazing. And if we look at the whole industry, and we are in the 21st century, and we really look at that across the whole planet, and it actually is a mix of industry 1.0, industry 2.0, industry 3.0, and we move into industry 4.0. And in the developing country, and you still notice a lot of locomotive is steam engine. But even with in the society, we talk about advanced manufacturing, and then we still notice that, and it's a mixture of old industry 2.0, which is a conveyor belt based technology, as well as we call the rigid, the robotics-based technology, which classify as industry 3.0. So this is just one of the things we talk about, the industry 2.0. And the very advanced cell phone factory. And if we notice that, yes, people are making, 5G phone. But if you really look at and the whole factory, it's a manual labor, massive manual labor. And this is I'm not referring to any phone or any manufacturer, but this is the reality, no matter where you go and you see, and how those 5G phone or those phone, cell phone, smartphone is made. So again, the industry 2.0 technology, it's a massive manual around a production line. But of course, and also you have a mix with the industry 3.0. And certain of the manufacturer, you see, and the smartphone, they use a robot. But however, this type of robot is a slavery robot without intelligence. So we talk about this is really not we call the smart manufacturing. It's just a move the one screw into one socket and this type of the manufacturing.
And what is Industry 4.0? So a lot of people talk about that this is a buzzword, especially in Silicon Valley, you know, people talk about some quite a lot. I think even in China, it's people talk a lot about the Industry 4.0. So the Industry 4.0 is basically, it's the backbone, again, is internet, it's connected. Its backbone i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t's autonomous, and also intelligent. So when you have autonomous, you have to make the right decision, got to be intelligent. And the benefit of the customer got is massive customization at a very high throughput and the output. So in the modern society, we all talk about need a personalized consumption. And what you're going to consume is a personalized product. And you prefer all the product is designed into different reflect your personality. And then how you do that is you go through, if you look at this chart, and you have a computer, you have the robot, you have all this, everything is connected, and you have a delivery system, as well as, and you have, you know, all those, and everything is on the one single, the fingertip, and you can just order all the things you like. Personalize, customize, build the product through the phone. In your fingertip. But if you really look into detail, and this is what McKinsey, they classify what is Industry 4.0. So basically it reflects the four fundamental technology applied around the value chain. So if you really look at the first one is connectivity and the data and the computing power. So you need a lot of sensor. It's basically like a human being's eye, and that's what tactile. And you need to connect together, internet of things, cloud technology, and for security, you need a blockchain. And when you have a Industry 4.0, and it's create a golden opportunity for hacker to cause the problem. So here blockchain is not making for Bitcoin, but it's for security reason. The second part of the technology we really think about is basically is analytical and intelligence and how to improve the factory output and efficient. So that part, and it's another buzzword we talk about that is machine learning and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nd advanced analytics. So this is the second part. The third part, and today I will spend a little more time is a human machine interface, and you need a virtual reality and the robotics. To the end, you need the robotics to make the product. You can do analyze and many times and to do the design, but ultimately to realize the product, you need the robotics to do that. And the robot not only to do the autonomous work or making intelligent decision in the factory, but also doing the work in the office, we call the robot. The automated robot automation in office, which is a chatbot, et cetera. And this is basically what we call the enterprise 4.0. So in the correspondence, the industry 4.0, which is for the factory. And then the first part of the technology, we talk about, you know, advanced engineering, and more particular is additive manufacturing and the 3D printing. And so right now it's already emerging as one of the technology and for specialty application like in aerospace and a rocket and which really are sometimes of the medical device, which require the special property of the material. And also other engineering work is particularly in the renewable energy, nanoparticle, essential material science space. So this is basically a four category of the Industry 4.0. So now the question here is, now we have Industry 4.0, and it happened down the road, and then what's the benefit? So why we need so much productivity, besides customer satisfaction, personalized consumption, personalized product? And one of the key important thing is declining of the labor force. So this is not only US, which here I just used the data from China. So since 2003, the additional
people who participate in the labor force is a continued decline, and until to right now, it's actually basically to the almost zero. So basically, the age, you know, the people get old, retired, but actually participating in the labor is really reduced as time goes. So we really need to improve the productivity of the participating labor. And that's things, and that's Industry 4.0 and the robotics, and going to really help and improve and the productivity. Because if a country, when you need to grow GDP, there's two things. One is more people become labor force. And that's what happened in China is since 1980 all the way 2010, as basically a lot of people get into the labor pool and the GDP grow very quickly. And another part is improve productivity per capita. And that's another way and the most effective way to continue to drive the GDP growth. It's important. And another part is besides the shrink of the labor force. And if you look at this chart, is actually from Professor Hongbin Li and from Stanford. The labor force is not happy. And he's did extensive study about the labor force in China. And they found that the main problem for the turnover for young people is the manufacturing job are too boring. People really don't like the manufacturing job. And this is not only the phenomenon in China, but also in US. And recently, I think online, we talk about quite a lot, great resignation. And then this is a chart, if you can really look at from Bloomberg. And since 2009, actually the turnover, total labor force turnover rate is increasing. And you notice that, and in corresponding to that is the employment cost index also increased. Because when people quit, you need to hire new people, you offer the new benefit, and that's one of the challenges for the company. So this is one of the reality which will drive and the company and the industry to introduce a move into Industry 4.0, which is intelligent robot-based manufacturing. So how about let's just do everything automation. So this is another chart by the McKinsey. And they just did all the analysis. Okay, so let's look at it. Let's just automate everything globally. What is gonna happen? So then the conclusion is that 15.8 trillion of the payroll can be automated. And if they further look at the 46 country as a sample, and then notice that you look at it, it's 1.1 billion people. Can be the job can be automated. So then what are we going to do? Yeah, let's go for Industry 4.0, let's automate everything. And then you have 1.1 billion people have no job. Of course, we can retrain them, get into college, and go to more advanced job that cannot be replaced by robot. The manager, scientist, the designer, CEO, doctor, lawyer. But I don't think we need so many people for CEO and the lawyer. So what's the social impact would be and the Industry 4.0? And that's the reality thing. So we have to really think about it. And by 30 years down the road, it will be too late to say, hey, now we have a huge unemployment rate. So then, okay, so what happened? Let's say, talk about the universal basic income. Where the money come from? The robotic tax? Maybe that's a good idea because the robots are so productive and it will generate a lot of value and to feed them and provide the cost of the education and for those people who got displaced and by a robot. However, all right, so the outlook is very rosy. Industry 4.0, intelligent robot, replace most of the people's activity and the people can enjoy vacation every day. But the reality is
actually the robot penetration is pretty low. And besides the automotive industry, the other part actually penetration percentage is pretty low. And regardless of the different country from Japan, Korea, US to China, and it's pretty low. And on the other hand, yes, if we really look at the task, the primary task is in the automotive. And if you look at the electronics and the assembly and the actual robot utilization is pretty low. So that's what I talk about. This is just the beginning of the industry 4.0. And you need to make a robot become more intelligent. And that's how we come up with this today's talk. And the intelligent manufacturing or smart manufacturing. But that question people always ask, then why the robot cannot do so many things, the things penetration is so low in the factory. And then if we really look at that is, you know, for personalized consumption, we just look at the people daily use most of the component is a smartphone. The life cycle is very short. And if you further, you want to design each phone for each person, and then the cycle time is very, very short on the production line. And the existing robotic technology is hard to catch up because it's just a capital program for a single task. And to do all the repetitive work, it's like slave. And the flexibility, you know, you try to replace the human labor, and the human labor is very flexible. And you can be very easily to train, right? And you just need to provide the operator like a 1 minute or 2 minutes training back to workstation, and they understand and to perform the new tasks. But for the robot, if you guys are familiar with this field, it's a lot of computer program work. And before we can change the one task and to another one. And also the speed of retooling. You know, the manual line consists of human being. The retooling is actually pretty fast. And the retooling of the automotive line and the fully automated. Okay, so let's talk about the general model of those things. Those lines are very, very, very rigid and very difficult to retool. So that's the effect the existing robot. That's one of the challenges. It's hard to meet, we call it the personalized design and the personalized consumption, that concept. And also, because of personalized consumption and the design, it has a strong seasonality. And they need to ramp down, ramp up very quickly. And the existing robot is hard to deal with. So that means inevitably, in order to continue, and we have to really and make it, we call it the smart manufacturing. And to solve this issue, to bring and continue to drive the industry 4.0, and we'll talk about light off a factory. No people in the factory, 100% by the robot, and make decision by robot. So how to do that? So now I just introduce a little bit of what we are doing in eBots. Is basically, we need to have a smart vision guided and a 3D smart vision guided robot to mimic a manual production line. So with the concept is not, it's different. Instead of convert the manual production line to automated line, and we make a continual keep the manual line, but replace the operator with a robot. So you in that way, you maintain the flexibility and the maintain and the rapid change and switch. So then the robot requirement has to be AI-based and a robot, and they need to be adaptive to rapid change of the production demand. This is another very advantage of human labor. And also, you know, if you look at the shape, and we just make it, it's just like an like individual operator to walk around a conveyor belt. And then we can quickly to do a retooling, you know, within 30 minutes or 20 minutes, and the things can be done very quickly. So this is how we're gonna change and the fundamental and how to do the automation, not so-called traditional automation, called smart
automation. And fundamentally, it's an autonomous robot. You probably guys all heard about that autonomous car, but the car also actually is a robot. It's something can perform a function autonomously. So the factory will talk about autonomous robot. So autonomous robot, basically, that's a three part of the technology we need to really overcome. And this is just one of the single desktop robot and to perform the massive assembly work, and especially for electronics. So basically, you have to deal with technology number one, which is the brain, the embedded system and the algorithm, which is deal with the object detection, segmentation, classification, and post-determination, and motion, and the grasp of planning. So this is basically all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machine-based, deep neural network-based technology. And the second one is it's a brain. If you're blind, it means nothing. So you need to have an eye, which is a high speed and a high resolution, three-dimensional vision system. And you need to have quick and structured lights and synchronize with the imaging acquisition and extremely low latency so that the brain can start to take action and according to what they see. And the next one is the hands. It's basically you need a brain, you need an eye, you need a hand. In the hand, you need to have a tactile sensor to understand the touch and understand and to become more dexterous as well as adaptive and to what you are doing. So this is the basic requirement in order to achieve an autonomous robot to perform the task. So this is just one of the example, you know, how we are doing here. Yes, we call it the smart vision guided assembly. Example is a component for cell phone. And so let's look at that. So, okay, so this is just one of the examples we are doing for the autonomous robot. So autonomous robot is great, you know, and you can basically empower the robot to do the work just like a human being. And now the challenge is coming back is compared to the traditional, we just had an incident, so you look at the, and we got all kicked out from the room. So this is a type of incident. It could happen in the factory. And then this is, will be my last slide. So we have autonomous robot. We have smart factory. And the autonomous robot is fully empowered. But if we really, so for the people who work on the AI, we always talk about precision versus the recall. What that means? Precision and you require, you know, the true quality. And the recall, and you try to, you need to minimize the false negative. So what happened is false positive and the false negative happened. So then the accident will happen. And the most of the AR technology so far, and if you research all those paper, and we talk about the PRC curve and precision and the recall.
curve. It's like this. And I just use one of the example here. You know, you start with very, very, very low and at a low point. And then as you're training and your ideal case is you want to have a basically want to have a precision and a recall. And the ideal case, you reach to the star level. And you have very, very high precision as well as high recall. And the area under this precision recall, and we call it basically the average precision. In the ideal case, yes, you want that the AP is equal to one. That means no mistake. But it's hard. It's very hard, even for the facial recognition. And this is one of the main challenge. So for the production, we need a high quality standard. And we need a Six Sigma control, quality standard control. Means the defect got to be one out of a million level, the performance. So is the autonomous robot, the smart factory, can they do that? And I leave this as a question with everyone, and we can discuss that in the Q&A session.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attention. 非常感谢徐征博士给我们的精彩讲座。我们在最后大家每个 speaker 讲完了之后，我们会有一个希望还有时间做一个 Q&A session。那么现在呢，我们就要进入下一个主题。那么今天这个世界当中，新能源、电动汽车、人工智能都是非常非常热门的话题。下面一个主题呢，我们的行业趋势当中呢，就会邀请周峰博士给我们讲新能源、智能电动汽车和人工智能芯片。他是一位搞图像处理、计算机视觉方面的专家，目前呢在做人工智能芯片的架构。他是地平线机器人公司的董事，首席的芯片架构师。我们有请周峰博士。喂，大家好，下午好，大家能看到我那个这个 PPT 吧？那个看到了啊，应该能够看到。谢谢。好的，那我们先开始。对，因为时间还比较紧凑。那么刚才徐征介绍了那个关于那个工业制造目前开始引入这个机器人、智能机器人。那么我这里主要讲的是消费类的这那个产品，那目前也是从传统的这种消费走向智能的产品消费。那么其中就是说关于汽车这块比较大家这个特别在北美，包括像中国国内也一样，那么对消费的这个需求也很大。那么汽车呢，也从传统汽车向新能源汽车向人工智能这块发展。那么我今天主要把介绍一下关于这个整个概况啊。那么第一部分呢，就是新能源是大势所趋。那么这个最主要原因就是我们分析的原因，为什么就是我们现在发展新能源，对传统汽车开得好的，为什么突然之间要转到新的能源？那么最主要原因就是一个减排二氧化碳。那么二氧化碳目前的温室效应对全球这个影响，应该大家都已经知道的很严重。如果不再去关注保护的话，那么地球可能在未来可能多少几百年或几千年以后，可能地球就没法，就说人就没法生存。所以这样的话，就是目前全球也是，就是说大家都关注这个，就是说整个二氧化碳的排放问题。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动力，就是需要新的能源，就是减少这个二氧化碳的这个排放。那么传统汽车因为利用的颜色油是吧，利用煤炭来或者用油等等这种来作为动力的这个源，所以呢这个污染排的比较厉害，二氧化碳排比较多，所以呢就是目前就是需要来替代这种颜色油。那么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一个提高能源转换效率。那么传统汽车不但说它用颜色油来排放二氧化碳，同时它的效率能量转换，大家知道这个煤炭等能量转换成这个一个动力能的话，那么汽车一般目前这个业绩就一般认为在40%左右，加上如果在城市里面开，如果碰到堵车啊等等的话，那么它在低速情况之下，它效率可能只有15%左右，那大部分就变成二氧化碳等等就排放掉了。那美国最近能源部也做了一些
测试，对不对？他们也声称就是说电动汽车可以提高这个往，就是把这个整个能源转化率可以提高到59%到62%，那么大大的提高这个转换效率。那么这就是也是就是说一个发展新能源的一个主要原因。那么第三，这个新能源原因主要是降低汽车制造复杂性，降低生产成本。那么传统汽车大家知道，这里面最关键的两个系统，一个动力系统，一个是传动子系统。那么动力系统就是有发动机，那么都是所谓处于的内燃机，什么集缸的这种发动机。那么传统子系统，那么里面主要是离合器啊、变速器等等，其中一个变速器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这么一个部件。那么到了电动机以后，那么主要就是电机。那么电机本身又是它这个所谓要比传统的这个燃油发动机要简单的很多，同时呢，它电机的本身这种变速能力也很强，因为通过这个改变电流等等，它可以改变它的速度，所以整个就是生产成本啊就要降低。那么传统的话，这个汽车大概有上万件那个就是一些所谓的供应链啊，就是各种语言那个关键部件存在一起，但到了电动车以后，那么这个它的部件就再大降低，目前基本可以到几千种，所以整个就是说基础门槛降低，那么这样生产成本也降低，那么整个来讲行车的价格也会降低等等等，都会一下子就开车人越来越多，那么这就是也是这个一个主要原因。那新能源其实也不是最新的事情，是吧？应该已经发出来差不多从最早的这个电动车可以追溯到1890年了，那是很早以前的事情，是吧？那么当然最近比较能够真正使用的话，那也就是最近10年20年开始，那么从最早的都混合动力汽车开始，那么后来随着电池的发展，那目前慢慢往纯电动车走，当然就是我们还后面介绍出来一个就是燃料电池，这不是氢燃电池，是吧？利用氢气、哎、那么来做，那么目前大概主要这个种类大概主要这里看一下。那么首先我讲一个氢燃料电池车，那么这个应该是蛮理想这么一个，它作为氢气作为一个动力，那叫氢气跟氧气就会产生一个动力出来，就最后产生 H2O 有水，是吧？就两个结合的时候，一方面产生这个能量，一方面产生水，中间没有任何的这个所谓的污染气体产生。所以呢，这个在日本应该讲是主要是日本韩国、啊、这个为主，这方面是走的比较前面，那目前这个车应该讲也生产出来了。那么这个里面车的关键有三大部件，一个是燃料电池系统，它的心脏就是一个怎么把这个氢气跟氧气进行这个化学控制的化学反应，然后里面产生这个就是说电能出来。那么里面除了这个氢能里面主要也三部分，一个是燃料这个电池对站。是产生一个电能部分，第二就是氧气供给系统。那么氧气它从外面空气过来了，那它需要从这个就说一个氧气，还要结个氢气本身需要从这个罐里面过来。那么当然最后氧气就三部分，氢气、氧气最后合在一起产生电能。那么第二个技术就是一个氢气罐。把氢气储存起来，压缩的话，那么它当然这里面需要有安全能用，因为一旦控制不好的话，氢气跑出来的话，有可能像一个炸弹一样的。当然，应该讲还好了啊，它因为它化学反应需要有一些条件，但是怎么去压缩，因为氢气这方面都有一些安全问题。那么第三就是电机，从电能到运动能量之间的转换。然后一旦你这个，因为你一旦发射能量在发动的时候，就是发电的时候，它是控制它的这个电机是控制它的反应的比较麻烦，所以它会把电机这个能量转到一些高压电池里面去，那这样就持续就是说能够一直能够增加燃料的经济性，否则你开车一块块慢一块块，这个它的发动机把那个燃料控制反应很难控制嘛，就通过它这个把能量转换到电池里面，就可以提高它的这个燃料经济性。那么主要存在的问题，那么主要目前就是说，尽管在北美这边也有在卖这种日本产的这种氢燃料汽车，但是主要一个原因没法大规模发展，一个就储存难度还比较高，目前要把做了好也很难，那么这样的话就导致的
续航不够长，但最近我一看一下，最近好像在做些测试，据说可以跑到1000 miles 以上啊，在宣传那个。那么第二就加氢站建设很困难，因为氢大家知道这个后面电动车也有这个问题，对不对？就怎么去能源，因为你毕竟要用光了嘛，用光油你怎么去加氢？那目前一个加氢站建设还比较困难。那么加氢站不多的话，你用完以后就没法用的话，那当然这对汽车的这个销售可能会受影响。那目前的储氢罐呢，就是说储氢的罐，它这个空间利用率还是蛮大的。那么再装上车里的话呢，对车的空间是占的蛮大的。那么当然就是它的成本。那么等等这些原因呢，估计现在还没法大规模的发展，成本还比较高。但是我相信呢，这个因为从那个环保来讲的话，应该是比较理想的啊。那么看这个后续这方面怎么能够进一步把这些问题解决掉啊。那么另外就是混合动力汽车 HEV， 那么这种类其实也很多。那么这个应该讲已经发展了20几年，主要很早就是像德国啊、美国这些传统汽车基本上就往这个方面在走，因为它基本上是用汽车去用汽油和电力两套这个驱动方式。那么优点呢，就是说你这个车辆启动和停止的时候呢，不到一定速度的发动机不工作，就是一开始可以用电来做，对不对？那么一旦油用完了以后呢，就电油没有电的时候呢，你可以用油来做动力再用。所以呢，对这个充电这个，不像现在电池你也需要要去充电桩等等。那么它通过这个本身带了两套东西，那么油又可以来发电。那么整个提高这个燃油的这个经济效率，相当于这样的啊。那目前这个混合动力汽车呢，主要有几个混合方式，用加电混合嘛。那么一种就是发动机、发电机、电机这部分动力串起来。那么发动机呢，主要是用来驱动这个电机的发电等等，对不对？那么电机通过变速机构呢驱动汽车，那么确定的能量转好几次，从汽油一直发动到那电池那边过来。这是串联形式。那并联比较简单，相当于两套系统，一个发电机，一个系统跟电动机系统。啊，当然就是因为，就是说怎么讲，就是说两套系统成本也会比较高一点。啊，那么混联就是说，结合串联并联的特点，基本上是两套完全独立的系统。啊，那么这样的话，就这个它的控制优点是控制方便，就一旦你如果是发动机为主的话，那就发动机来提供这个动源。如果电机为主的，电机提供的动源，两边切换都比较相间，这个依赖性比较小一点。但缺点是成本比较高。那么日本系列的很多都是按混联在做。那么混合的现在主要问题呢，就是说一个目前的价速还比较高，因为它里面就是说采用了两套系统嘛，是吧？所以成本一般比这个就是传统汽车会高一点。那么另外就是它如果从长时间跑高速的话并不省油，因为你跑高速还是需要用油来用，对不对？就你在市区的话低速的时候，那你可以用电动来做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但是你长时间跑高速的话并不省油，那么保养费也比较高，因为两套系统需要两套来保护。那么另外电池这个储电，它的电虽说是两套，但是电池这个电这块的储电能力也太弱，所以呢效率也不太好。但目前这么讲呢，目前市面上大部分这个在跑的车还是混合动力车会比较多一点，因为这个发展比较早一点。那么下一个就是纯电动汽车 BEV， 那么这个是目前比较就是特别特斯拉起来以后对这个市场冲击很大的。那么其实这个电动车原理很简单，就电机嘛，是吧？电机然后去驱动这个四个轮子去开起来。那么关键就是它的电池组，就电池怎么能保持它的这个长时间的这个就一个续航能力。那么早期的续航能力比较弱，那么当然目前随着这个电池发展，目前续航能力也得到了很大的发展，对不对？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说，它这个因为它是在这个是通过电机电池能量驱动电机来驱动汽车，所以它基本上在这个本身在这开车过程中是不产生污染的，是吧？那电能的转换的效率比较高，所以也这个得到大家的肯定应用。
那么纯电动汽车主要特色呢，就是一个它有电动机汽车组成部分，这个组成结构啊，那比较简单，叫电力驱动及控制系统，驱动及传动机械性能。那这个整个比传统的这个那套汽车要简单很多。那工作原理很简单，就是从电池产生电流，到电力调节，然后驱动电动机，电动机再驱动电力传动系统，到最后驱动汽车驾驶。那目前呢，这个应该讲这个汽车的纯电动性能已经得到很多这个体现。那么在跑车特斯拉 Model S 的话，对不对？加速于零到一每一个小时公里续航时的话，这需要3.4秒，这应该很快了。另外就是说，它整个一个就是说汽车扭力是电机本身就具有的这种很稳定的稳力，因为在传统的这个发动机里面去控制的扭力是蛮困难。那电动机本身有它这个电机自己的这种特性，所以这控制也会比较好。另外加上这个整个电机的这个行驶舱通顺啊，这种噪音比较小等等，所以这个呢就是说对这个它的性能啊得到很大提高。就大家一般都会比较，哎，我的这个电动车的性能跟传统汽车到底差多少？那实际上目前来看，这个传统那个纯电动汽车的性能应该讲还是相当可以的。那么新能源车带来的好处呢，就是刚刚提到，一个就是说它的尾气排放量降低或者没有，那么能源效率高，能耗更低，日常使用呢就恢复成本比较低一点。那么电动机驱动的就平顺性无与伦比是吧，秒杀最好的变速器，就是把这个变速器省下来。那么电机还可以发电，那么在这刹车过程中等等，它都可以通过，因为传统刹车是要耗油的。当然这个电动车的话，你刹车过程中它本身通过这个刹车它产生能量，它是可以返回来再去充电，所以整个的这个效率就会比较高。那么燃油车大家知道，以前燃油车我们都讲好的车，宝马、奔驰啊这种车都是缸多即正，排量即正，就你看你的车有几缸，你的排量是多少。那么到电动车就没这个问题了，对不对？它因为电动车本身就也没什么缸作为排量的问题啊。那么制造成本更低，给更多的国家和公司带来更多机会。大家以前这个车都是一些欧美，特别一些好车啊，都是欧美的大厂在控制。那目前这个到了电动机时代的话，那么像特斯拉这种很多现在很多新型车公司都可以进来做这一块啊。所以讲发展新能源的汽车是一个大势所趋，就不管从性能也好，从刚讲的这个二氧化碳排放也好等等来讲，那么能源效率啊等等，那都是一个驱动这个新能源汽车的发展。那目前就是说，从目前讲就是说，最大的问题就是电池充电的问题。那么当然这个电池发展现象很快，那么这个可能就是说，随着这个国家各个国家这个大力度推动这个新能源汽车的话，那么大家如果多建各种充电桩的话，那么可能会减缓这种充电的这种困难吧。另外当然我觉得这技术还是在改进，因为现在充电时间会比较长，一般可能要半小时到一小时就把电充足的话，因为最近大家知道这个最近中国国内那个国庆节开着电动车出去玩的话，到了充电就没法充电了，因为你这个充电时间很长，充电桩也比较小，结果导致这个可能晚了五天六天，可能一天两天在忙着充电。所以充电的这个时间如果能够进一步缩短到15分钟以内的话，充电站再更多的话，那么像这个纯电动车会发展更快。当然另外现在电池还有问题，就是在冬季的时候是吧，比如说你知道在冬天下雪天等等，它的效率会比较低啊，那么这个对这个汽车这个性能也会受到一定影响啊。不管怎么讲，就是说目前困难还是有，并不是电动车都是什么都很好啊，那么产生好的问题。但是大势所趋的话，我觉得应该讲就是说可能再过10年，因为现在各个国家都已经开始制定停止燃油车制造这种时间表已经列出来了，所以逐步我想过个30年20年，慢慢逐步就是淘汰燃油汽车，然后往混合的这个车或者往全电动的。当然如果像氢燃料如果能发展的好，成本降低，那么当然也是一个很好的一种情况。
那第二部分呢，我讲就智能汽车的私人的这个智能机器人，就是汽车啊需要智能化。就刚才我们讲了，这个汽车从传统汽车需要往新能源走，那新能源汽车呢又要往智能化走。那么这里一个主要几个原因呢，就我分析一下，就说汽车是很好，对不对？当然汽车这个质量很大，速度很快，那么你行驶过程中一不小心就会发生很多这个车祸，一旦有车祸的话都是重大车祸，因为里面人啊物质对吧都很大。那么这种事故呢，一方面是人的原因，那么人因为大家人只有一个眼睛是吧，也不是眼睛，一双眼睛，那么你一般就是说你在这个行驶路上的时候需要顾及前后左右情况，实际上是蛮累的是吧，特别你这个左右有这个你是不太注意到的，因为长时间开车时间长的话，人的注意力会不太有集中，因为人本身这个自己的特征。那么遇到堵车啊、心情变差、啊、等等，都有原因造成对尾。那加上有些就是像这种疲劳驾驶啊、酒后驾驶啊这种违规驾驶的，那不导致这种车辆事故，因为车完全是受人控制的，对不对？那你人的这个行为如果不规范的话，那么就会导致这个车祸。那么另外呢，这个路况原因、气候的原因。对吧，那人是很集中，但是路况很差，雨天、雾天、雪天，能见度下降，路面打滑，周围环境模糊，对不对？当然你可以把速度可以降下来，但不管怎么样，这个周围环境还是比较差的。另外这个比如这个开车早晚的时候阳光折射，或者晚上那个前方车辆大灯如是照射，等等造成你对前方视觉失去感觉，对不对？你突然开的速度很快，一下子太阳照过来，比如转弯角一转弯以后，那一下子就看不见了，但速度这时候还是很快的，你紧急刹车也麻烦，不刹车也麻烦，就等等会造成你这种对这个车会造成一些失控状态。那么第三就是车辆本身问题，车辆在开过程本来比如说轮胎出问题啊、发动机出问题啊等等也会出，就导致一些事故。那么加入智能的目的就是为了解决这些问题，就解决一些人的因素，解决一些针对路况的情况是吧，一些车本身的问题。那么另外随着汽车的大量使用以后呢，现在道路压力也越来越大，对，就像万车我们去也一样，对不对？就是这个美国一样，这个大城市的话，那基本上上下班的话，那就是全部堵车，车辆越多就越堵。那么车辆如果加上智能化的话，一方面车本身智能化，加上如果路面是吧，交通也能智能化，两边结合的话呢，那么可以大大提高道路的使用率，有效提高这个汽车对道路的压力。那么呢，对智能汽车定义的目前主要有从目前来讲有两个趋势在做，那么我认为就是慢慢可能会合而为一。那目前呢，一个就是智能座舱这一块，另外一块呢是智能驾驶。那智能座舱呢，主要是什么呢？主要是在考虑主要是考虑目前啊，大部分这个没有智能驾驶的话，那么驾驶员在行驶过程中是要需要眼睛一直盯在关注周围的感知情况，那双手呢一定要放在方向盘里面。那么这样的话对车辆一些设备的控制就很难，比如你要去看要去比如要去接听电话是吧，去听音乐或者等等一些比如说去导航等等，那么都会分你的心，对不对？或者你要去眼睛去看，或者你要去手去动。那么智能座舱最大的功能就是说提供一种语音交互的环境，或者用过眼睛眼对你眼睛的这种关注力的这个设备。那么比如通过语音接电话的时候你说我打电话给谁，对不对？比如我们打电话给我们的会长某某某，那么我就把电话通过语音就可以过去，那我这样眼睛就不用去看你们的设备，手也不用离开方向盘，那么这是最主要的功能。那么第二个就是智能驾驶，那智能驾驶当然就这个如果发展的话，一个智能驾驶座舱为什么我说最后会合并，如果智能驾驶能做好的话，智能座舱这个也没这个必要，因为智能驾驶本身就是一个让车最终目的是让车能够实现无人自动驾驶，那只不过这样的话，那人在里面就不需要所谓的这种什么语音控制啊等等，是吧？所以智能控驾驶就是一个其对环境的感知，对其进行的各种预测，以及最后做出的这种规划决策等多件辅助或者全自动功能一起的综合电子机械控制系统。那么不管是你现在目前的是辅助驾驶也好，或者是还是全自动驾驶也好，那目前来讲都智能驾驶都需要对周围的情况进行感知，正确的感知，然后呢这些感知包括听觉视觉不用讲，对不对？大家知道这个你要去感觉这个周围的场景，听觉
因为你这个坐车周围可能会出现，比如说那个警车啊，或者这种什么救护车啊等等，那这种声音都要进行判断。那么还进嗅觉，如果周围这个环境里面有这种气味在里面的话，那可能对人家你要做判断，是不是要继续往前开。那么以前对路面的这个错觉，就路面的状况是吧，地面的状况你要感觉，所以有很多的感知需要集成在里面。那拿到这个信息以后再进行预测，进行各种的最后的行业规划，做最佳决策。所以这是智能驾驶这个需要关注的这部分。那么智能驾驶的这个想法，大家可能就是从车开始可能大家会想到，哎，车能机器起来最好。但是为什么到最近几年才突飞猛进的？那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说人工智能算法上面突飞猛进。因为目前的以前感知的话，人都要人自己看，人自己去听。那现在这个人工自动算法的发展以后呢，就是通过摄像头，通过那个传感器等等进来以后，通过人工智能算法可以去感知这个图像里面的这些目标物体。那有效解决智能的这个环境的这种感知性。第二呢，就感知高精度传感器的不断出现了，就附近的分辨率越来越高，4K 啊、8K 啊，甚至更高的 16K 等等。那么它分辨率高的好处就是说能开得更远，那么能开得更清楚，开得更细小的目标。那么可以感知整个车辆三维的空间，全方位。因为眼睛看，至少大家眼睛看基本都看到最前面这个景，周围的景是看不到的。那通过现在车上可以感觉更多的摄像头的话，那么三维景可以拿到。那另外呢，在恶劣情况之下呢，你可以装激光雷达、毫米波雷达等等。那这样的话，就是在气候情况下，也能够通过这些传感器能够感知前面的物障碍物，对不对？你不一定知道这个障碍物是什么东西，但你知道前面有障碍物在里面，那么可以控制它的刹车等等。那么第二个高精地图，那么除了这个刚刚车本身以外，那么现在地图，因为大家车都在道路上开，那道路本身有个地图在里面，那么高精地图、GPS 等等各种定位系统，精度越来越高。对不对？以前控制在几个分米线到几个厘米，那这样的话，这个精度高的话，那保证你的车在正确的道路上去开。那另外呢，就是说集成电路的工艺的不断发展，因为后面会讲到人工智能这个智能算法需要芯片来支撑。那芯片现在工艺从10纳米、7纳米、5纳米、3纳米，一直往下一直在延伸，所以这个也是对这个技术的可能性。第三呢，新能源汽车结构相对简化，更适合进行智能控制。那么最后就还另外就是 5G、6G 通信技术发展，因为车在开的话，需要跟外界保持一些信息交互。那这个跟传统汽车不一样，传统汽车开车都大家自己一个人开，管自己一个人在开。那么到了后续的话，到后面如果智能起来的话，那么 5G、6G 技术的话，不单是这个车与可能与这个云端的中心控制中心有交互，可能车与车之间也有这些通信交互，对吧？知道你的定位等等各方面，这个也是一个技术。那么第二，最后就道路智能化也在加强。那么如果道路本身它里面放了很多的智能化东西的话，那么车路协同的话，那么更安全。所以这个就是目前智能汽车的可能性。那么智能驾驶，我们一般现在定义美国这个国家这个等会讲到，就他们定义的这个五个，实际上就是五个智能驾驶等级，因为零是没有的。就零是一个无智能驾驶，就跟我们现在一样的。那么到了 L 文以后呢，就是有一些最低级别的，实际上就是说它是做一些辅助驾驶系统，它可能检测一些东西，可能提供给驾驶员，然后下，那么通过这个适当的控制，这个巡航控制啊等等，可以让车辆与前车保持一定的安全距离。到 L2 级以后呢，就是属于部分自动驾驶，是吧？它的 ADAS 应该讲做的会比较好，可以正确的检测这个前方后方的车热量，但是呢，还可以，就是说还不能算是无人汽车，还需要人控制它这辅助驾驶。你真正的这个决策的话，就你要刹车控制啊，或加速，还是需要这个人来控制。到了L3级以后呢，就是说条件自愈的自动驾驶，就你可以，就是说可以放开手，但是呢，它是还是需要人保持警觉，就你必须关注这个场景。一旦有问题的话，你需要去什么去求外的人在里面。那目前 L2 L 数列的是目前在
包括特斯拉也好，或者在现在很多这个国内的什么小鹏啊等等啊，这个这些理想未来汽车里面都已经在往 L to L 梳理在走。但这个里面就因为之前有些可能这个宣传比较过分了一点，是吧？完全自动驾驶，所以很多人驾驶员根本不理解什么叫 L to L 梳理。你说自动还是自动，他就放开了。一放开好了，到真正的有些，因为毕竟技术没成熟，真正有问题或者就是人不去控制的话，就会出现这种这个车的事故。啊，那目前当然几个事故出来以后，目前大家也慢慢开始规范了，是吧？你不能宣传太过分了。那么到了 L4G 以后呢，就开始往高度自动驾驶。其实 L4G 基本上定义成在有限区域内，比如在高速公路封闭的系统里面，是吧？它可以说允许你去做无人驾驶，或者在一个城市里面，在限速的，比如说在低速情况之下，那么可以无人驾驶，所以说有限度的自动驾驶。那这部分应该讲就比较，应该讲就是已经基本上就是人不需要控制，在如果在比如讲高速公路里面可以开放的话，那在高速公路你就可以手可以放开了啊。那么第五阶当然这个就跟人一样了，对不对？就是完全不需要人关注，它就是现在像那个现在美国这边也有像 Waymo 啊之类，他们做无人出租车，那就是他没方向盘了，你进去以后就他就自动开车了啊。那么这当然这个像那 Waymo 这边目前还做不到全气候的或者全这种全路段的，对不对？那么真正的五 G 的话，就不但受气，就不会受气候的影响，是吧？不会受道路的影响，它跟人完全一模一样啊。那这个过程可能会比较更长一点时间。那么智能汽车的重点是个智能驾驶系统啊。那车还是原来车，那车里面有自己的动力系统啊，传动系统。但是从智能角度来讲的话，那么它是真正的重点是一个智能驾驶系统。那个系统主要有3个4部分，是吧？一个是感知传感器，那里面有个大量的传感器，目前比如说像那个摄像头，是吧？至少有8个左右。那么除大量传感器，包括还有超声波、雷达等等等等的大传感器需要在里面去感知这些周围的环境，是吧？声音啊、图像啊等等这么去感知。第二就定位系统、通讯系统，是吧？你需要正确的这个对车子做定位，你了解这个对云端或者了解车之间这种信息。第三，一个智能计算平台，那根据你这个周围的环境，根据你掌握的信息，然后对这个下一步汽车的行为进行预测，然后做决策。那最后就控制系统，那么怎么把这个最后决策方案去控制各个，比如刹车啊、加油啊，不是加油，那个加速啊等等。那么智能汽车呢，就是说出来以后呢，其实提供了更多的商业模式，就是说，那么我们这里举几个例子，比如说无人出租服务，呼之而来，挥之而去，对不对？你就在手机上打去打下个 APP， 是吧？你要到哪，那车就开到你门口，是吧？把你送去以后，所以这个出租车服务目前像微摩之类，就是属于无人出租的服务。那无人送货车服务，对吧？大家知道目前美国港口那个西岸洛杉矶这一带这个货这个船下不来，原因主要说驾驶员没有这种集装箱的这个运不出来，因为这个人力的原因。那么如果有无人送货车的话，那么你高速上就可以直接就大卡车直接无人驾驶，对不对？所以这个服务就是无人驾驶送货车服务。那么另外就像这种比较路面清洁车，然后路面的状况监控车，监控周围的状况，那等等还无人这个智能采访车，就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矿区这个环境很恶劣，那么如果有无人采访的话，那可以完全不需要人。那么不管怎么样，就是通过这些无人车的话，可以提供很多的这个以前没有的这种所谓的服务，不需要人的服务在里面啊。那智能汽车目前的发展状况呢？我稍微提一下。对，目前这个新造4S4.0的强势投入，由于新能源汽车的制造门槛降低，各种针对智能汽车的服务潜力巨大，等等的，就是这个资本市场看好这个新造车4S4.0。所以再加上目前大家知道，这个智能汽车是软件定义汽车，那么很多以前做软件的行业已经慢慢开始加入到这个汽车制造这块过来。那么第二，就传统车厂奋起直追。
因为汽车制造本来是一个很封闭的系统，大家都知道，对不对？你这个大厂，这个有的是百年老厂。那目前到了这个新能源汽车、智能驾驶以后，整个架构、整个这个车的制造跟以前不太一样了。但汽车制造是传统汽车上的一个风水宝地，对吧？他眼看着外人强势的情，他肯定也真的奋起直追啊。那么当然，它的制造优势我觉得还是很大，毕竟它是这做车的，但是需要在智能算法、应用软件这方面需要加强。那么除了这两个真正的坐车以外，那么另外就提供一个，就是我们讲，就是说智能汽车核心是这个智能这个驾驶这个平台，那需要这个芯片是吧？需要软件，所以说智能汽车芯片、智能驾驶的软件算法，那么这个就提供很大的市场在里面。那么另外对各种车辆进行智能化改造，开辟新的商业模式，就更多的细分市场，其实可以根据你这个需求，对不对，来进行做。那么接下来呢，就智能汽车道路曲折，前途光明，就是说你要完全做到 L4L5G 以上的话，那目前看来需要更长的时间去实现啊。L4 可能好一点， L5 可能需要更长，可能需要50年100年我都不知道，因为它这个基本完全就不需要，就是说不受任何气候影响，不受任何道路影响的话啊，那么 L4 呢估计可能会快一点，因为在一些封闭环境下面，可能会目前特斯拉目前就在圈这个市场啊。那么第二呢，汽车智能逐步智能化呢，会提供更多的商业模式，给人带来更多的便利。那么新能源汽车在减少二氧化碳排放同时呢，随着电池这个性能不断完善的，提供更好的价格。那么采用智能系统呢，提高用户的这个更好的体验啊。那么有更多的资本及技术投到新能源里面了。那目前从美国、欧洲上或者日本或者在中国，这很明显，这个新的更多资本是往这方面进行投进来啊，因为汽车是个很大的行业。那么另外，智能汽车驾驶这个，如果这个智能驾驶计算平台如果需要要求很高，那么一旦如果这个技术成熟的话，那么这个平台技术可以用在更多的各类的机器人上面。因为大家知道现在后续这个整个一个技术就往智能机器人这块走。那么智能机器人有简单有复杂，那么车应该讲是最复杂的，因为它这个里面对这个人的各种要求啊都特别高。如果这个技术做成熟的话，那么对推广到其他机器人就有很大的好处。那第三部分呢，讲一下这个智能汽车的智能技术平台、芯片、操作系统、算法、软件啊。那么智能汽车智能核心呢，就要智能计算平台，那么里面主要是一个有 SOC 芯片在里面。那么除了这个算芯片以外呢，那么有，因为它是个 SOC， 是一个里面有 CPU 等等，所以需要一个符合车规的操作系统。因为这套系统跟平时我们手机可能不太一样，手机的操作系统可能需要支持各种应用，但是对功能安全要求并不太高。当然就对于车来讲的话，它应用没那么多，但是它对功能要求比较高。那么另外就介于 OS 跟应用软件之间的一些符合车规要求的各种中间件，主要提供一些算法软件等等新相关的这个芯片这种开发工具等等。那么要完成这个智能驾驶这个完整的应用软件，因为刚才讲这个车已经从传统的车到智能车，里面很多要基于这个芯片平台的开发软件。那最后呢，需要一个硬件的这个板结系统，毕竟这个软件最后要跑在硬件上面跑，硬件需要在硬件板上面，整个结合在一起，软件、硬件、芯片是吧？软件、板子调在一起，构成一个智能计算平台。那么智能汽车这个刚提到，就是说它硬件的核心就是一个 SOC 芯片。那么这块的发展情况，我到时给大家介绍一下。最早是 Mobileye， 其实在2000年开始就开始做汽车，所以这家公司我觉得还是蛮眼光的，包括投资人啊，因为做的人肯定很多，但投资人能够投这家公司持续投了大概17、18年嘛，那么到了2016年前，就特斯拉最早用的时候就用它的用 Mobileye 的智能芯片，所以这一家公司2017年也被 Intel 153亿美元高价收购，就当时对行业这个影响是蛮大的。那另外就是 NVIDIA 的 GPU。
那 GPU 大家知道 GPU 实际上是推动神经网络算法的很发展很重要的因素，就是神经网络为什么就算法发展的很快、啊、那主要是因为 GPU 的这个引入以后它的计算速度就快了很多，传统的 CPU 没法去支撑这个所谓的神经网络网络。那么 NVIDIA 因为这个事情呢，所以 NVIDIA 后来在汽车上面它也针对汽车行业这些一系列智能芯片，那么对这个神经网络也专门做了一些专门的加速器，所以整把 GPU 整合在一起呢，也推动在这个自动驾驶这个芯片这这块也在做。那特斯拉呢，这个17年前用16年以前是用 mobile 的，那中间的切换的时候也切换到 NVIDIA， 最后呢，他因为从17年开始他就认识到自己要做芯片，所以19年以后呢就开始直接采用自己的智能型芯片。那目前他自己的整个一个芯片加上他的软件算法等等，那么目前应该讲在空间在这个汽车行业界也是算领先的。那这里顺便提一下我自己的公司就是地零线机器人公司，那么我们这公司15年成立，那一些年呢开始就是说设计这个智能汽车行业的这个智能 SOC 芯片，18年推出符合汽车 ASIC 100的这个芯片，那么今年呢推出符合车功能安全的叫 ASRP 的这个大算的智能芯片。那除了这个其他几个芯片上面几个芯片公司以外呢，那么其他公司其实也很多，传统汽车芯片厂商目前多，像高通啊、TI、瑞萨等等也开始投入研发智能芯片。那么其他一些小公司，像国内的寒武纪啊、黑芝麻等等，那么也在做一些智能，针对汽车做智能 SOC 芯片。那这里也要提一下之前的华为目前给美国制裁是吧，之前美国制裁以前呢，华为也开发一个智能汽车智能芯片、啊、那么华为后期应该讲还是会在智能汽车平台里面再继续往下走、啊、那么智能汽车呢、SOC 平台呢，它的整个一个是什么，主要它里面这个主要架构呢是结成了什么，它里面应该讲相当复杂，你结成了这个基本上目前主要的这些处理单元 CPU GPU 什么那个 DSP MP 网络处理器 AI 加速器视频图像处理器 ICP 等等等等一大堆这个 IP 结成在里面。那么由于智能 SOC 结成了跟各种绝大多数这种各种处理器，而且每个处理器的架构都不太一样，所以它整个是一个异构的这种芯片架构。那这种异构芯片架构都会共享内存，因为你不可能每套都自己用自己的内存，数据没法共享的话，那这个也没法让它整个跑起来。那么它的数据是要共享，或者部分内存等等都需要共享，所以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各种计算需要在这些处理之间频繁的切换。因此面对这个越来越大的这种很复杂的异构计算平台，如何来实现更友好的软件编程能力，提高它的效率，那目前的这个所谓智能 SOC 芯片、啊、最主要的问题、啊、就怎么把这各种处理器能够更好的能够结合在一起，把这内层外层之间的这种平衡能够处理好，相互间的切换能够平衡。那么除了这个上述这个这些处理器以外，那么最大的它里面就是一个通就是一个 AI 的处理器。那么这里顺便稍微提一下，就是行业那里目前把一些专用的这些处理器叫称为 DSA， 那么 Domain Specific Architecture， 那么这个跟以前的我们 ASIC 里面有些稍微的架构有些小一些区别。一般我们把 ASIC 呢都把它称为就是做用硬件比较硬的方式来实现一个软件的这个功能，那么基本上实现完以后呢，基本上里面硬件就软件的工作基本上就很少了，硬件基本上全部把它做完了。那么到了 DSA 架构以后呢，实际上它是实现了一个特定功能的一个处理器，它本身还不具备这个软件功能，真正的功能需要软件灌进去。所以 DSA 呢有几下这个特征，第一呢它使用专用的内层来是最小化数据搬运，它需要内层，那么它需要更多的资源用于计算单元或更大的内层，因为它这个计算是一个特殊的计算，你可能需要很大的资源在里面。而且呢它这样的需要并行的方式，因为它计算大了以后它不可能串行做的话，一般的 CPU 应该讲也是可以做，它需要大量的并行计算。那么另外介绍四次的数据量大小类型，因为它数据量数据类型肯定比较简单，
像传说 CPU 是什么 32位啊64位啊活得更高的，对不对？那么它在这个 特殊的这个计量里面，它可能对类型要求比较少。那么第五点是它的特点，就是它一定会使用一个特殊的一个编程语言，就它一定会有自己的指令集可以进行编程。所以这个跟原来的 ASIC 是不太一样， ASIC 语言不需要怎么做什么汇编语言啊，不是什么编年语言或者自己指令系统啊等等。那么到 DAS 架构你就需要，那么 AI 加速器呢就是一个典型的一个 DAS 架构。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目前智能汽车智能 SOC 芯片主要一些这个架构啊，这个我随便举这个例子啊，它的外接口特别多是吧，需要监视前视摄像头、环视摄像头，那其他包括这个车内车外的，对吧？我最近看过那个通用的汽车，这样在这个底盘下面还装了个摄像头，是吧？是看可能是监视路面的。那么还有激光雷达、有超声波雷达等等接在一起。那么还有一些动力控制系统的，要去控制底盘系统控制等等。它作为这个，因为了感知控制嘛，就一大堆这个感知器控制器在里面。那里面的话结成的里面会结成高性能的这个 SOC， 比如说 NVIDIA 这种这个特斯拉的早期的目前最新的是 Arduino 这个芯片，那么这个神经网络等等等内存都会结成在里面。所以 AI 加速器架构讲的话，那目前来讲它实际上这个 AI 加速器啊，从目前行业来评估的话，对它这个加速器的这个算力要达到100T到500T， 因为它主要用来做感知计算，用来作为一些预测啊、一些推断等等，对算力要求很高很高。那么如果我们大家搞芯片人都知道，如果假定我们这个 N 芯片的工作频率一个 G 来赫兹来算的话，那么100T 到 500T 的话，现在就要想想要多少，将近10000个或者50000个这种啊，应该是100000个到500000个这个处理单元。那么这样的话，大量计算单元对数据的读写啊、内存调度啊等等，都会带来很大的问题。所以这 AI 加速器是很里面是个很，就是说从它的算力讲也好，面积讲好，都是这个 SOC 里面很大的这个一个大块。但 AI 加速器本身又比较简单，实际上它是完成一个特定的一个多维数据矩阵进行计算。所以它这个加速器的功能，尽管大家做每个都很牛啊，我做这个 AI 加速器、AI 处理器、MPU 啊等等等，但实际上它最终功能还是做一个矩阵运算，可能特定矩阵运算，比如说我们做了那个神经网络里面那个卷积计算等等。那么它有大量的数据，因为数据特别多，它中间会产生，尽管你输的数据很少，比如视频一组视频进去，但中间会。所以它网络这个发展的话，里面数据当然产生更多维的数据进行反复计算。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加速器的架构，那么这个是目前 NVIDIA 的这个架构，它里面专门有个 AI 加速器，除它 GPU 以外，那么它里面周围还有框架，这个第一个左右边的是个大框架，是它的一个周围的状况，一些内存啊、数据输入啊等等。那右边这个就它里面那个加速器的那个几个结构。一个大量这个内层控制，然后就是一些计算单元啊，这些单元看起来简单，一个其实里面它里面都支持，像那个早期的话，它的 convolution 计算单元支持2K 的，就是2000个这个乘加单元在里面。那么这个是华为之前的一个达芬奇架构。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里面也是这个数据的调度啊，然后里面计算单元啊，各种这个数据的进出啊，做一些矢量运算。那么这个是谷歌的 TPU， 那谷歌 TPU 呢，它当然它不一定用在汽车上面，它主要用在这个它那个云端的这个数据的训练。那么从价格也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一个数据的进出。高带宽大规模的这个计算单元在这里面。那么 AI 处理器的性能呢，不完全取决于 AI 器的处理性能，就是你这个硬件只是一方面，那么很大的还取决于这个相关的软件，一个是 AI 器的加速器的这个指令集，就那个指令怎么变，
怎么更好的去支持更多的算法。另外就是说一个它需要一个，既然有指令解就需要一个算法编译器，怎么把算法编译到你这个，通过这个编译器以后把你转换到这个机器码来。那么还都是针对 AI 加速器的相关的这软件开发工具链啊，底层驱动算法模型转换定制智能算法等等。那么因为你 AI 加速器是对智能算法一种特定的这种处理器，所以你一定要进行协同设计。所以这个这样就导致就是 AI 加速器的这个设计跟传统的这个 CPU 设计不太一样，因为那只是通用处理器，你可以按通用来算，跟 ASIC 又不太一样，对不对？它不需要你完全用硬件实现，所以这你要做一个特定的，说能够用功能比较好的这个 AI 加速器的话，那么你要对算法比较了解，对，也对算法适应很好，然后中间还有一大堆的开发工具需要做完。所以这个这样的话，就你导致芯片公司不光完全做芯片，而且需要很多软件工作需要去做完，而且这个芯片的定义你需要跟算法去一起去定，不是你关在门是吧？自己搞硬件的人自己去定义芯片。所以智能平台是软硬件一体的这个系统平台。那么传统汽车这个左边是传统汽车的这个产业链条，它整个一个状况，是吧？那么主要是传统的这些东西，然后，那么到了新一代的这个汽车电子系统，那么这样的把这个东西就结合在一起了，中间一个大的计算平台。所以汽车行业先目前也是从传统的到新能源到智能的，然后从传统汽车是一般是分布式的系统，一个逐步转换是一个集中式的这个系统，那么越来越像一个像一个中央控制器一样，是吧？跟 CPU 一样，这是一个核心，然后外面拖一大堆控制器等等。啊，有时间关系，我先讲到这儿，好吧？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我们可以再交流。谢谢大家。非常感谢周峰校友给我们抽时间准备了这么好的讲演啊。我们今天时间有点紧张，然后下面王炳达校友在吗？我怎么退出去了？退出这个。那么王炳达校友，好，谢谢。我们下面一个讲主题是半导体行业的发展趋势和机会。王炳达校友呢是新思科技北美总部的副总裁，也曾经在 Cadence 管理过很多部门。那么我请王炳达校友，热烈欢迎王炳达校友为我们讲半导体行业的发展趋势。叶总兵，你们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听得到，对。OK， 好的。听到。好的，那今天我主要是那个 slide 是英文的，但是用中文讲。刚才周峰也提到，前面两个 speaker 都其实都有提到，就是这个 semiconductor， 所以我们讲的这个 chip industry 实际上是一个 foundation， 尤其是在 AI、自动驾驶、这方面的这个应用，所以我可能会 focus 在 semiconductor 这个 state of industry， 就目前的整个状况。因为前一阵子大家大概看 CNBC news 啊，什么到都是在讲这个 chip shortage， 对吧？就造成了很多那个。那我看一看这个 industry status， 看看这个机会在哪里，所以会比较 high level 的。大概 cover 的是我们现在的这个 chip industry 的市场跟它的这个 growth， 主要的成长点在哪里，然后整个其他的应用的这个 mega trend， 大致的方向是怎么样连到这个成长，然后再看一看全世界范围内包括美国、中国其他地方它的投资，在半导体行业的最近的投资跟并购的一些 activity。 那最后可能因为我们前几个已经谈了蛮多 AI 的 segment， 会很简单的 cover 一下这个自动驾驶跟 AI 这个 segment 为什么会产生的这个 chip shortage。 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整个市场，整个这个半导体市场呢，你我们可以看到呢，在过去从2020年
这个 pandemic 以后会看到一个非常好的那个成长的镜头，一直到2024年，对吧？但是 最大的成长是在今年2021年，从百分比的角度来讲。所以呢，你知道半导体都是 cyclical 的，但是我们大概有好久没有这个 cyclical， 就是我们一直在处于这个比较成长期。那去年在 pandemic 当中 是一个下降，但是我们可能会 stay 在5000亿这样一个市场，然后在过去以后的三年内会破6000亿。然后这个其实亚太地区是一个成长比较快的市场，那你看到就是说这个半导体的市场，这个红色的就是亚太地区，所以亚太地区在整个半导体市场里边的百分比是非常非常高的。然后再看一看就是说哪一个应用 segment 是成长比较快的，然后这边列出来一些啊，包括逻辑啊，这个 memory， 我刚才那个周峰讲的那些，比如说这个处理器啊，那就是逻辑这方面，对吧？但它有记忆元件，还有一些其他小的在自动驾驶里头用很多的传感器，对吧？然后很多光学的在 telecommunication communication 的城市，我们现在用了很多光学的这个来传注这个数据的速度会比较快，所以看到这个领域也会看到一些发展。但我们回来最重要的两块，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就是记忆元件的跟逻辑是占了很大一部分，在我们的这个半导体的。然后右边是每一个 segment 它的成长率，然后那个这个是从long term 来讲，是什么东西促使了半导体的这个 growth， 后面的主要的这个 driver 是什么？那我们大致分成这样几个 domain， 你看到就是说communication 跟 consumer。跟 computing 这三个领域目前还是老大，computing 这个领域还是老大，但是呢我们在这个 automotive 这个现在大概刚刚破了 10%， 它是一个成长力最高的一个。那当然我们有一些政府的应用啊，一些 industry 的这个应用，那你看到说这个consumerPC 跟 Automotive 是 Growth 比较快的领域。那么短期来看，我们会看到一些 Supply Chain 的一些Disruption， 就是那有 Geopolitical 原因啊，也有这个 COVID-19 这个 Pandemic 的原因，会造成就是说一些不见得是就是五年十年以后一定是这个发展趋势，但是因为大家都从家里工作，所以大家对这个 computing 的这个 need 显然你可以看到是增加很快的。 OK， consumer 的像 mobile phone 之类的反而没有那么因为大家的可能都坐在像我们在坐在家里，所以这个可能是一个短期的一个现象。那么长期我们就看就是有哪个最重大的领域从这个 global 这个 GDP 的 economy 的角度可以促使这个半导体企业的这个生机在哪里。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medical device 是一个大的 driver， OK， intelligent medical device 基本上就里边有半导体。我们现在讲的这个我们刚才讲 pandemic 造成一个 mega trend， 就是往前走的话我们会有这种 virtual everything， 或者他们叫 digital twin， 就是说有一个真实的世界，还有一个这个 digital 的世界，那么在真实世界里找得到的任何一样东西都会有一个孪生兄弟digital twin 在另外一个世界里头。那么这个叫 virtual everything， 我们正在往那个方向走，也会 drive 很大的一个这个东西大家也蛮忽略的就是这个drug discovery 那么现在的这个
这个 pharmaceutical development 跟 biotech 已经开始 converge， 那么很多 drug discovery 需要很强的 computing 的 power、啊、就我们这次 COVID-19 的这个疫苗能够这么快研究出来，也是一个 extremely 最高程度的这个 parallelism， 就是来做这个 computing。就像刚才那个周峰提的，车里头需要很多的 parallelism， 就 并行的这种算法。那么其实在我们这个从这个 drug discovery 的角度，它也会 demand 就是可能更大的像 DNA sequence 那些更大的 computing power、啊、那好，我们这个现在比较大的一个 topic 最近就是一直在 news 上讲是这个 shortage， 就是怎么样，就是说、production。那么这个 production 里面有很多的原因，很多的时候大家只讲到比如说 focus 在一个原因但是是就 demand 是增加了不是减少了，但是我们这个 supply 呢又会有一些 short term 的这个 choking point、啊、就像但是有一些是长期的，像我刚才讲的这个 market demand 这是长期的，那短期也会造成问题啊。你还记得我们去年还有这个 toilet paper 也会造成 crisis，这个显然一看就是一个短期的现象，所以因为把这个短期跟长期夹在一起呢，就造成了一个 paranoid， 一个 panic， 对吧？这个 industry， 这就是为什么现在 semiconductor 每天上 CNBC 的这个 headline， 就是因为它是一个perfect storm， 对吧？刚好是长期跟短期的一个交合点，所以造成这样一个现象。但是我们现在回到从这个势头来看的话，你会看到就是说在这个半导体的这个行业会有很强的那个并购的情况发生，是因为最后是什么呢？因为半导体的行业不是一个很轻可以 entry barrier 很低的一个 barrier， 你需要一些资金，所以大公司是有很大的 advantage， 所以呢就造成的就是互相的并购。那今年这个是到六月份的，我记得啊，你看这六月份的 data， 那如果是你把 double 一下的话，那会从去年的 pandemic 角度，会恢复过来，然后会恢复到2019，或者是比2019还要强一点的，那么你也知道2018是最高的那一年，所以这个并购的势头还会是蛮强的，这个也是另外一个 data， 是 IC Insight 的一个 data， 效应这个半导体并购的这个量、哦、那么显然这个从量的角度去年是很大的、啊、那主要是大家知道就是说 NVIDIA 买那个 ARM 这一个 case 就我忘记很大的，大约四十几个 billion 四、啊、百多亿，所以让这个数据看起来会对，那右边这刚才秀的最大的这一个 case 就已经是40个 billion 了、啊、那 AMD 买 Xilinx 也是35个 billion， 所以并购的还是蛮大的。那么今年的 Q1 呢是有点 fallback 的，从这个总量的数字来看，但是我们看到就是说它的那个 activity 就是 number of transaction 还是很 healthy 的。然后这个是一个 detail 的这个 list， 就是在我们2021年从年初到现在到大概这个现在大概就是9月份，没有包括10月份的这个并购案大概发生在哪里。那么今年你看到最大的就是这个analog device 的230亿美金的并购啊，你们再想想。Amazon box. Oh, you need what?Yeah. No, it's not. Okay, so yeah, thank you. Yeah. Yeah. 请 it's kind of like a little pool. 请大家 mute 一下。Oh, yeah, that's older. 请大家 mute 一下。不好意思。OK, 那这是一个大概是前面20个比较大的 deal size。那么有 deal, 有买卖就一定有投资嘛。好，这显然。因为买卖是投资。这个 exit 的一个很好的途径，所以你看一看这个 semiconductor 整个工业界的这个投资的这个情况来看，那么我们在我在公司做并购跟投资的，所以我们从那个10月4号截止为止的话，
我们已经有这个339个 case， 那么跟去年比的话，这 我们今年很可能就 会超过去年的整个并购的数量，那个投资的数量，但是也会在那个整个 dollar amount 也会超过，今年可能会有 很有可能会80亿美金在 semiconductor 里面投资，这是一个很 healthy 的 trend， 可以看到。那我们投资再看一看，就把那个 region 分一分啊region 分一分就是这个 China 上的投资投了多少，对吧，这个 funding activity。 那么我们刚才周峰讲的公司就是这个 Horizon 这个公司，就拿了蛮多钱的，拿多少钱呢，看一看大概是deal size 1.5 个 billion 1.5 个 billion 就是150亿。这个 Foretech 这个也是中国的，这个 Inflame 这是一个 AI 的公司，非常有意思，然后必任这也是中国公司，看起来好像这个中国公司拿的这个融资的能力非常强，有很多的这个资金的势头，所以呢就是很多资金的这个投入是非常大的。那海外的话当然是 Graphcore， 还是个英国的公司，去年我有去那边看过，他们也是个非常强的一个AI 的公司，那么这些我就不细节讲，就是说这个大概列了这个就是前面能够 visible 看得到的，我主要想说明一个呢，就是说在这个国内在 AI 这个领域，在芯片上从投资跟 activity rate 都是比较高的。好，那我们看一看这个做 AI chip 里边最重要的一块，就是叫 EDA。就因为你这个刚才那个中方也讲到，这些 chip 的 size 里边的这个容量，计算量非常非常之大，所以如果你要用人去诊断，就是说哪一个architecture 比较好或者怎么去分析的话，其实是做不到的，所以基本是机器的。Okay， 那我就讲一个很简单的例子，你做的东西是 AI chip， 当帮你做的也是有一部分 AI ，这个 我们公司前阵子 introduce 叫 DSO.AI， 就是怎么样用一些 AI 的 function 来做这个做 chip， 那当然包括这个 AI accelerated chip。 因为什么 accelerated chip 最容易用 AI 来做呢，是因为它的结构啊，还是它的那个 AI 的 operator 还是 well defined，你不能说看到全世界所有的应用都能自动，就是说当你把它的个范围缩小成一个局部的地区的时候，就像自动驾驶就在那么几条街跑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了。所以你把那个 AI 的其实就是一个 neural network， 它是一个 well defined 的一个，把这个 well defined 里头你就可以实现很多，这就是用 AI 来做 AI。 那么这个领域就 drive 很多这个叫 EDA 叫什么东西，就是 electronic design automation，电子设计的自动化，这个地方funding呢也是以很多 China leading 很多 pact 这个 investment。 OK， 那好，多走了一页那刚才讲到这个新的这些 application 会造成什么样的 impact， 尤其是autonomous 这个 autonomous 自动驾驶呢，其实就是就会继续的 involve 我的整个 supply chain。 你还记得苹果那时候做手机的时候，他就基本把所有东西都包在，慢慢的把所有的都包在他自己手下做，这叫 vertical integration，早年的话他是叫三星做的，对吧，那个芯片是三星提供的，它慢慢慢慢就是这样子就做了。那么这个 automotive 也一样，但有 OEM 对吧，那但有 tier 1，你看的 tier 1它越来越做，它什么都做了，连这个 silicon 的这个 design spec， 这基本上说你 tier 1告诉你要什么就可以了，其他都我来做，现在看起来好像只有 foundry， 就是制造的最后那一块，就是那个 silicon wafer 那一块，好像没有人把它拉进来，没有走这个横线，还要跑到那边，这就是为什么台积电成为这个全世界一个谈论的焦点，因为台积电是制造业里边的老大，大概有30%-40%的全世界的流片都是从他那边走的，对吧？那他其他的话呢，就会往这个方向推，vertical 推成这样子的一个那个，所以我觉得呢，你看这个 full verticalization， 就是全部 integrate 以后，大概就走到这边。然后就流片留给别人，其他我自己全部包。OK，
所以你做一个 chip， 比如说你跟 autonomous drive， 你不再是做一个 chip， 其实你是刚才周峰提到的是整个 PCB 上面的 OS 整个做起来，所以这后面 system integration 全部在里头了，前面这个也都在里头了，只有这一块通常人家把它叫做 choking point， 这一块好像还是要在某一个地方完成，其他都可以自己做。这个图非常 critical， 因为它会决定整个这个金钱的流动是怎么走向的。那你 这一块会有很多的 negotiation power、哦、你看到这个。那好，那我就把刚才那个这个 automotive 这个地方呢，从 L0 到 L4 的这个投资、啊、从最 high， 不是我这个不是 technologies 啊，我是从这个市场的金钱的走向来看一看到底投到哪里去了。那么这是一个这个 autonomous， 就是这个自动驾驶的这个芯片啊，它的那个比如说你这个 entertainment 的那个不算，基本上是在驾驶这个架构上的芯片的制造的一个投资的情况。你看钱投在哪里，我们看一看主要投在哪里， L4 投了多少， L3 投了多少，L2 投了多少， L1 L0 大概也就，那么你就会看到就是说、这个 L2 啊，在未来的、这个岁月里它还会继续增加它的投入，因为它真的挺实在的。 OK， 那么到了2030年的时候才会看到一个比较大的 L4 以上的投资、啊、这个是一个那个。那我上个礼拜的礼拜六我主持了一个 panel 专门来谈这个 chip shortage 的一个 debate、啊、这边时间我就不再 touch 那些 topic， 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 YouTube 那个是一个很长的一个半小时的一个这个关于 chip discussion。 好，那我们移到就是对我们来讲个人来讲有些什么 opportunity 的。我其实没有其他国家的 data， 但是美国的 data 是有公布的，就是说现在这一波的 shortage 将会直接产生27万的这个在 chip 这个 industry 包括 R&D 的 manufacturing 的，然后它的间接的话就会这个间接的 number 就会造成是一个这个是这个也对 1.8 million 的这个一个高科技的工作，所以 job 还是可以看到的。那么这个是世界范围内看一看这个在做这个复杂的这个芯片上我们到底有没有人才荒这个问题，我们看一看这个这个 talent 的 constraint。 OK， 那这个地方我要特别讲一下，就很多的时候因为它的 complexity 跟 specialty， 所以这个 industry 其实有一阵子了都是talent constraint。 OK， 并不是因为我觉得简单，什么叫 talent constraint， 比如说我们目前有三个 technology 都很好、啊、是互相可以 compete 的，也不知道鹿死谁手、但是如果你是 talent constraint， 你就能一百个人，比如说你最后把这一百个人投在这三个技术的其中的一个，那个技术就成为最好的，另外两个缺少了这个 talent 它就上不去了，并不是说这个技术绝对里这个ABC 三个技术 B 和 C 一定比 A 差，但是呢你就这么多人啊，就像你就那么一块钱进了 casino， 就 这一把赌在哪里哪个就上去了，这就是所谓 talent， 可是它对 business decision 是造成很大的影响的。当你的这个 talent pool 是比较 unlimited， 比如说在一些软件，比如说你现在要写 app， 那么这个 software 的 talent 其实是越来越多，那么在这个时候你的这个投资跟 business decision 是 driven by some other factors、right? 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就是说我们目前的这个 PhD 跟 bachelor 毕业的 growth rate 是不能够 keep up with the industry need， 所以这个图来说这样一个事情。这个我就大概讲不细节讲，就美国提出了500亿美金的这个 Chip Act、这个你如果去check 叫 Chip Act、就是 Chip 上面的一些那个东西，它 cover 了所有人才培养啊，这个 manufacturing 啊， technology leadership 啊，这样子一个东西，那全世界都在做、大概因为我们中国人听到中国消息比较多嘛，我还是把整个世界的 view 给你看一看、就是说其实到处都在投资，这个 capital infusion 是非常非常大的。韩国的话在两个月以前 announce 了这个550亿美金三年
投资的 chip 啊，它这个名字呢还蛮有意思的。我们不是国内不是这个一带一路嘛，有个带子对吧？那 silicon 这边呢就是有个我们这个硅谷有个谷子，所以它就叫做 semiconductor belt， 就是叫 silicon belt。那么它这个 silicon belt 这个 program 是其实是incentivize 很多的这个semiconductor activity capital infusion， 对吧？那欧洲的话呢，也是到这个2030年呢，就是十年计划呢，将会投到200到350亿美金的投入。那国内的那个大家大概都非常清楚啊，中国这个“十四五”计划，那么十年之内要投1500亿的美金啊。对吧？那我美国是50亿，我刚才讲过 Chip Act 是500亿，对吧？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这个 Chip 里边的 Capital Infusion 非常大，关键是你怎么样拿到这个钱，怎么样找到一个 Application、啊、现在是钱在找 Application。 好，那我们就谈谈这个 Application。 那最重要一个呢，当然大家谈到的 AI， 刚才那个周文博士谈到这个 AI， 其实这个徐征谈到这个 AI for robotics， 就是讲来讲去后面都有一个非常 intelligent 一个东西啊。那么这个 intelligent 东西就建构在一个 chip 上面。那这个 chip 跟我们平时做的 PC 还有点不一样，为什么呢？刚才就说因为我们在做这个 chip 的时候，它的软件跟硬件之间呢是可以互相推来推去的，这个 boundary 没有那么 clear 啊。有很多人提到这个 software define hardware啊，就用软件来 define 那个 hardware， 所以这个地方你会做出很多 unique 跟 differentiation 的东西啊，不是说啊，你这就是这个 CPU 上面 motherboard， 就像我们 PC 的 industry well defined well segment， 没有一个人可以 cross the border。 这个 innovation 在这个 AI 的领域就非常非常的 active。 那我这张图大概秀了这个 efficiency 跟 flexibility 之间的推演。那其实最 top 的 application 就是刚才前面两个讲员讲的这个徐征跟周峰讲，就是 robotics 跟 autonomous driving、哦、这两个 definitely feeds a lot of things。 那其他的 business intelligence 啊， smart factory 啊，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 technology 的一些 platform、imaging bio application 那些都会加在里头，所以他对这个整个 long term、不是说明天 long term 的这个 chip 的 demand really is going to go off the roof, right? 所以这个 chip shortage 只是一个 early signal、of what's coming, okay? 那么我们想一想，每个人从自己的角度想，我怎么样要在这个风头上有我自己的一个 place 啊？那么这个 AI 的 particular 呢，就是刚才周峰提的，就是 AI 其实讲到最后的话，它最重要的一块就是一个 custom build ASIC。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的 chip 不再是去商店里去买一个，而是我要把我一些算法直接变成 hardware、okay。 那变多少呢？这个就是我讲的这个 boundary 其实是可以推的、啊、你到底是整个 software 全部 map 进去了呢，还是 map 一些呢？那当然其实最后都是一个 trade off 一个 hybrid， 所以这就刚才讲的说你在上面还要 develop 一些 software 的一些特质的一些 OS 的一些都非常 efficient 的，有一种这个比如说这个 direct memory access 啊那些东西的 efficient 的一些这个 parallelism 的一些 algorithm 能够直接在指令这个程式可以接受的一个特别的那个 silicon， 这个将会造成的所谓这个 ASIC， ASIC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 application specific chips， OK， 那就会造成这个蓝的这一块从2021年到2020年一个突飞猛进，我们都会看到会将近就光这一块会到将近45个 billion， 就450亿美金的这个市值、啊、那有 further trigger 这个 design activity。那么看到这样子，那我这边立了个 data center 里面的 AI 大概占了十分之一、啊、这样占了这个十分之一。那么你要看到其他这十分之一去掉以后，那 data center 也不多了，你想想就那么 几大巨头嘛。那么其他的这些edge 也好 autonomous drive 将会 drive 这个 market 是一个非常 dynamic 的一个 market。
这个大概举个例子，就是我们2021年比较关心的，就是那几个拿到了这个 AI 的这个公司拿到钱的这两个 category， 一个是大家都知道，一个是 training 嘛，一个是 inference， 对吧？这两个是 AI 的最重要的 function。那么在这个 training 里头拿到钱最多的是 Sambanova， 这是一个 Silicon Valley based 的公司。那国内的这个必任跟那个刚才提到的这个 Inflame、这两家现在是 leading the pack 在 AI 这个 domain、尤其是 AI chip 这个 domain investment、国内是并驾齐驱的 OK 那我刚才讲到这个地平线对吧，展锐、这些都有提到、那么在现在看起来是在这个 training 里边有$40亿，在这个 inference 这个 category， 这几家公司啊，大概是这加在一起大概是$60亿的一个投资啊，投资蛮大的。那最后就是要做 AI 的话，里边我这个不想 detail 的东西，说要解决好多好多问题，我们大概这种叫做 variable space map， 大概会到。有成千上万，我随便举这个例子在这边、那么怎么样去解这个东西呢？那就是我现在做的公司 Synopsis 可以来帮助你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最后一页我打一下我们公司的广告，就是说我们公司呢大概是世界 number one 在这个 chip design 的 software， 在全世界的这个 enterprise software 的所有里头呢是排第十五。所有的 software 不包括 enterprise， 包括 consumer software 也包括进来，我们是23。然后一年大概$40亿的盈利，跟3250亿的这个 mcap。然后我们大概有16000员工，但是我们因为我们没有任何其他的这个，我们的员工基本上都是以工程师跟科技人员为主。那么全世界大概有130个。Office headquarters。 好，那我今天的 talk 就在这边，谢谢。太感谢王北大校友了、给了我们很多的数据跟知识。那么今天、时间比较紧，下面、我们下一位是我们、沈奇博士在吧，希望沈奇博士在啊。沈奇博士呢是会给我们讲解区块链的技术现状和趋势。他是一个风险投资人，有20多年的高科技研究经验，对区块链这一块呢有很多的研究，也在哥伦比亚大学跟 TNT 都做过研究。如果沈奇博士在的话，有请沈奇博士。如果好，沈奇博士有吗？来，请看看沈奇博士在不在。好，如果沈奇博士不在的话，那我们就先请，今天我们到4点总会有个抽奖节目，我们大概4点要先结束。那我们就先请徐毅博士，应该还在啊。我在。好，谢谢。那我们请 OPPO 的徐毅博士来给我们讲讲数字世界和物理世界的融合。我们徐博士请讲的。徐博士是 OPPO 的 AR 的技术负责人，是02届朱可桢学院的校友，请徐博士。好的，谢谢钟斌，谢谢主持人。大家能听到我的声音和看到屏幕吧？能看到。OK， 好的，行。大家好，我是徐毅。我今天很高兴啊，也很荣幸能够参加今天这个校友的活动。给大家介绍一下 OPPO AR 对于未来数字世界和物理世界融合的相关思考。刚才前面那个校友讲的其中讲到，就是说未来这个驱动力里边有一个就是 virtual everything， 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在思考的一个问题。那 OPPO 相信大家并不陌生啊，我们的董事长段永平先生，然后我们公司的现任 CEO 陈明勇先生，以及旗下的
品牌 OnePlus 的 CEO 刘作虎都是我们浙大的校友，所以这家公司跟浙大其实是有着非常深的渊源。那过去的几年里，我们可以看到数字信息呢已经呈现出一个爆炸式增长的状态，一个数字世界也正在形成。据统计呢，在不远的将来，我们人均呢将会拥有五台以上的终端设备，每台手机的流量呢也会达到25GB。那么我们身处的物理世界和数字世界之间的信息交互呢，将会发生怎么样的改变呢？那么我们认为AR 也就是增强现实，将在信息交互上给我们带来一种前所未有的体验。Gartner 呢对于增强现实的定义是通过环境以及场景的感知和理解，将虚拟的信息与真实的世界相融合，让用户更好的与真实世界进行交互。那右上角我举了几个大家可能比较熟知的一个例子，可能大家之前也都知道，就首先是那个 Pokemon Go 这款游戏，它应该是有史以来营收做的最好的 AR 类游戏。它的特点是可以将游戏的内容与真实世界的地理位置进行一定程度的绑定。那第二个例子是谷歌的搜索功能，它现在可以将一些动物的 3D 模型投射到真实的空间中，那用户可以假装跟这些凶猛的动物一起拍照留影。这个功能可能之前大家也在朋友圈刷过一阵热度。那接下来就是两款大家可能比较了解的广义上的 AR 设备。第一个下方的是 Google Glass 它是最早的这种智能眼镜这种形态。另一个是 Magic Leap One。Magic Leap 这家公司其实之前呢就是说其实在科技界还是大家比较推崇的一家公司，虽然最近呢经历比较波折，但不得否认呢他们这款设备还是一个比较成功的 AR 眼镜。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就是未来这种交互方式会有怎么样的改变。左边这张图呢是展示的现有的人与环境的交互的一种范式 paradigm。它首先是以人为中心的去驱动信息的交互。具体来说呢，比方说我一个用户呢走在世界中，看到或者听到一些视觉的或者是声音的信息，比方说是一家新开的餐厅或者是一个广播里播放的广告。用户首先会掏出自己的设备去利用搜索引擎去寻找这个餐厅或者是这个广告有关的信息，然后云端的引擎呢将结果再返回到用户的终端设备，然后用户呢需要再次利用自身的感知能力去获取这些返回来的信息。那这个链路其实非常长， user friction 还是比较大的。那我们再看右边这张图，这张图里展示的是未来的 AR 化的人与环境的交互。在这种新的范式下呢，视觉和声音的信息通过 AR 眼镜呢都是自动获取的，因为 AR 眼镜上有摄像头有麦克风，并且自动被发送到云端呢去搜索引擎去寻找相关的扩展信息。那云端处理后这些信息呢又会直接返回到用户的这个戴在眼睛前的近眼显示这个屏幕上。那这些信息甚至可以是以一种三维的形式和真正的三维世界呢发生关联。举个例子来说当我走在街上我还是看到一家餐厅的时候，那这个未来的 AR 的这个所谓的 AR Cloud AR 云就会依照我的一些喜好，比方说我是否需要用餐，然后我喜欢什么样的餐饮，然后它会给我自动显示一些菜品的推荐、价格、这家餐厅的价格等信息，然后我就可以快速的利用AR 的交互完成下单等操作。那 AR 交互可能是这种手势或者是一些甚至是未来这种脑机这样的一些接口。那这就是我们畅想中未来人与虚拟世界交互的一个方式。那这种交互范式呢会对 AR 的服务架构呢造成一种怎么样的改变呢？当前所有的应用都是在端侧，那随着 AR 云越来越成熟我们认为呢很多应用会往云侧迁移，但是很多的核心的感知渲染这种算法呢还会依赖本地的算力。然后接着再发展下去呢，当网络的带宽延时能够满足需求的时候呢，像一些感知啊渲染这些 AI 的算法呢也会往云侧迁移。那最后呢我们这个 AR 云呢就会成为一个数字世界。那他们现在其实这个元宇宙这个概念非常火，那我们就认为呢未来这个数字世界它可以是由一个真实世界映射到这种虚拟世界的数字孪生以及是一个更像虚拟世界这种 metaverse 这两者结合的一种虚实共生的世界。那所有的应用和服务呢都会被映射到这个世界中。这个概念其实最近非常火，大家都在提，那有各种提法，比如说腾讯管这个叫全程互联网，华为昨天管这个叫全息互联网，那其实概念上其实都是类似的。
那讲完了愿景，我们再来看眼前啊。从目前行业发展来看呢，要达到我刚才描述这个愿景，技术上还有很多的难题要攻克。比方说我们的显示的 FOV 呢需要更大啊，显示效果也要更好。在环境理解的 AI 能力方面呢，也需要能够感知更大的范围啊，精度也要求更高。硬件上呢，现在还比较重，它要变得更轻，功耗要变小啊，性能要变得更强啊，才能满足我们整天佩戴的需求啊。最后在交互上也需要比现在的方式呢能够更加的高效及自然。那只有当这些技术都成熟了之后呢，才能提升应用场景的体验，达到我们这种理想中的一种形态啊。但是呢，我们目前阶段是可以通过一些垂直领域的探索啊，比方说一些教育啊、安防这些领域的探索，反过来牵引我们的技术研发方向。那这些呢，这一些上呢，我列了一些当前 AR 的面临的主要问题啊。首先它的场景是什么，然后它的这种产品形态会是怎样，如何能够兼顾技术和产品，然后呢我们又怎么样去孵化这个内容，最后呢当我们有这些内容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保障这个 AR 体验，这些都是我们亟待解决的一些行业难点。那为了更好的思考这个问题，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手机和电脑这种应用演化的过程。在不久以前吧，手机还是功能机的时代啊，我们只能用来打电话发短信，大部分事情呢都需要在电脑上完成。到了智能手机的时代，很多功能呢逐渐迁移到了手机上，可以说到今天我们大部分事情啊都可以在手机上处理了啊。我们认为同样的演进过程呢也会发生在手机和这种 AR 眼镜之上。短期内呢 AR 眼镜主要的功能可能是这种辅助的显示，也就是把一些影音啊短信啊这些微信啊这些信息呢在近眼显示上显示出来。到了中期 AR 眼镜逐渐会演变成这个手机的一个屏幕的补充，它可能承载的是这种大屏显示或者是 3D 显示的功能。更多的应用比如说购物等等呢会逐渐迁移到 AR 眼镜。未来长期我们认为 AR 眼镜最终会成为用户手中的一个 3D 交互中心啊，越来越多的功能也会 AR 化。讲完了场景，我们再讲一下设备的形态啊。我们 OPPO 作为手机厂呢其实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认为呢手机目前还是一个 AR 内容的一个孵化平台。我们可以看到手机 AR 行业呢现在生态较为统一啊，谷歌有它的 AR Core 啊，苹果当然自己有一个闭环的生态，用户基数比较大，AR 的应用也很多，可以短期内呢满足我们去体验这些应用的需求。上面这张表我们列举了不同的垂直场景中手机上 AR 的应用以及在眼镜上对应应用啊，不难发现手机目前呢仍然是 AR 内容探索的一个首选的平台啊。第二个，我们认为手机未来呢它会是一个 AR 眼镜的一个能力的中心。就是说目前 AR 眼镜呢它有几种形式，一种是独立一体机，就是说所有的东西呢都是高度定制化，在一个头显上呢进行一个集成另外一种呢是独立分体式，就是说我们可以为它定制一个计算单元，刚才提到的 Magic Leap One 呢就是这种形式。那第三种就是手机分体式，其实这种设计呢就是把手机作为这一个眼镜的一个计算端源以及它的一个电池吧所以我们认为呢当前最适合的形态呢就是以这种手机作为计算端源的这种手机分体式AR 眼镜设计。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目前的 AR 体验的一些主要问题吧。我们列举了几个核心的 AR 场景，比如说 AR 观影目前我们来讲呢觉得就是说内容还比较少另外一个就是 AR 游戏，我们觉得 AR 游戏的玩法呢大家探索的还不够这个体验呢还有待提升。那在 AR 效率类的工具类的一些工具上呢，我们觉得就是存在一个精度不够高的问题，所以呢大家还觉得不是特别好用在 AR 交互上呢AR 办公上呢也是一样，就是目前的交互效率呢不够高。另外呢还有一些像轻体验或者是说社交的互动，目前来讲呢还存在一个他们都处在一个demo 阶段，还没有真正的形成这种比较大家可以去使用的这种尝试使用的这种应用吧。那我们总结的问题主要有三类，第一类呢是可用性，就是说到底能不能用。第二类是易用性，就是说这个交互体验到底好不好。第三类呢其实是最重要的，就是说必要性，到底它是不是一个killer app。 我想呢这也是行业共同面对的难题。那我们没有一个很好的答案，但是我们有一些思考呢可以和大家分享。所以我们有两个想法，一个就是我们认为呢
AR 的头显的这种应用呢，会随着感知与交互的能力的发展而扩展。那首先来说呢，感知的能力决定了场景的范围。那 AR 兴起之初，我们最早呢只能做简单的环境感知，比如说识别一个 2D 的图片的做 marker 跟踪，继而呢发展到这种六自由度的头部跟踪，但是感知的范围呢都不大。随着 AI 技术的发展啊，我们现在已经可以感知到更多的真实物体，比如说真实环境中的物体啊，人脸啊，肢体等等，房间级的定位啊，这些都能实现。未来呢，我们相信 AR 的感知能力呢是可以扩展到全世界的，就是说你在世界任何一个地方，随时随地你都可以定位，然后你可以获取相关和这个定位相关的一些 AR 的内容。而在另一个维度上，我们认为呢，交互能力呢，它能决定这个应用的完善度。目前来讲呢，短期呢，我们是有一些比较成熟的依赖触控的这种 2D 交互能力。那中期呢，我们认为会发展出一些 3D 交互能力，比方说手势甚至语音这些。那么在未来的话，我们相信未来的交互呢，会进入到像脑机接口、肌肉电这样更加自然、更加流畅的这种交互方式。所以这里呢，我们总结一下，就是我们认为呢，感知能力、交互技术以及它的场景呢，它是这样一个三角形，就是说我们需要在这三者之间呢取得一个平衡。重度的场景呢，它必定会依赖更好，需要更好的技术来支撑，但是我们有了更好的技术呢，也能决定这种场景的新颖性啊、可玩性啊、易用性。那只有在这三者取得平衡之间呢，我们才能在目前阶段打造出比较优秀的AR 的体验。那基于这些思考呢，我们再来讲一下，就是说我们目前做了一些工作，我们 OPPO 做了一些工作，以及一些未来的一些想法。那先简单介绍一下 OPPO。OPPO 呢创始于2004年，如今是全球 top 5的智能手机品牌我们其实非常重视这个技术的投入。我们在全球呢有6个研究所以及5个研发中心，未来呢我们还会持续加强创新投入，探索更多前沿科技。那其中 AR 就是增强现实，就是 OPPO 前沿探索的一个比较重要的领域。OPPO 其实就比较早的就开始 AR 相关的研究和探索。在2018年呢，我们就发布了一个AR 开放平台 AR Unit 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成果。但后来呢，我们认为随着 AR 技术发展显示技术的进步， AR 眼镜这类可穿戴设备呢正在快速的成为一种可能性吧。因此呢，我们在2019年吧就开始尝试开发 AR 眼镜原型，然后在2019年底呢，我们发布了第一代 AR 眼镜的原型机它是一个像头盔式的这种一体式的设备。然后通过第一代原型机呢，我们积累了丰富的 AR 眼镜开发的经验，并且呢针对行业痛点呢进行持续的改进。于是在去年的11月呢，我们发布了我们的第二代 AR 眼镜 AR Glass 2021，然后我们在各项设计上呢都做了比较大的优化提升了一些核心的参数的性能。那今年呢，我们在举办一个开发者的共创计划，在其中呢我们跟高通合作，在他们的 XR 创新大赛下面呢设立了 OPPO AR 的特别奖，然后我们也通过举办一些线下的沙龙或者是创意赛的一些活动呢，想跟那个目前主要是在国内跟国内的开发者形成一个非常良性的互动。那今年的话，我们也会有新的设备和会发布，那也是敬请大家的期待。那我们再简单介绍一下我们的 OPPO AR Glass 2021相比第一代眼镜呢，我们采用了这种分体式设计，它是需要连接OPPO 的一台旗舰级的手机进行一个完整的体验。通过 USB-C 呢链接手机，然后通过手机的算力和电力呢，我们把这个重量呢大大的减轻，比起第一代的头盔式呢减轻了 75%。然后因为手机的算力它比较强，所以在 CPU 和 GPU 性能上面都比第一代提升超过 40%。在光学方面呢，在我们的亮度、均匀性啊、对比度啊以及美度像素数量上呢，都比上一代眼镜有了比较大的提升。然后我们也搭载了双目鱼眼的摄像头RGB 摄像头，以及拥有 3D 感知能力的 TOF 镜头。在交互层面呢，我们也同样配备了自研的这种基于双目鱼眼的手势识别算法，在毫秒级时间内呢可以识别21个手部骨骼的关键点。那么 AR 应用呢，需要让用户与通过设备和实现这种虚拟世界、现实世界以及人之间的交互因此确定相机的这种位姿和周围的
环境是 AR 的一个基础能力。那么我们这台设备上呢，也搭载了我们自己研发的基于 SLAM 的 6DOF， 就是六自由度的定位算法，然后配合双目鱼眼以及 TOF 镜头呢，我们可以实现实时的六自由度的空间定位以及三维重建。那光学是 AR 的核心技术，也是待突破技术吧。当前有很多的技术方向与路径，但是都不能算是很完美的，因此需要针对产品、用户以及场景呢，进行合适的选择优化。那在光学方面呢，这代眼镜我们采用了行业里显示效果最好的 Bird Bath 方案，然后双 1080p 的 OLED 的显示源啊，配合上我们自己设计的光学方案呢，就是为了追求比较好的显示效果。对，我们联合爱奇艺和京东打造了AR 观影，就是把爱奇艺迁移到我们的 AR 眼镜上，以及购物体验，并且开发了一个多人对战对战的游戏，以及基于手势操作的塔防游戏。这些内容呢，我们在去年的我们的 Inno Day， 就是我们每年的科技展上进行了展示，也对普通的用户呢进行了开放体验。这个呢，就是我们当时做的一些推广视频。最后呢，讲完了 AR， 我再讲一下我们 OPPO 美研所。我们的 OPPO 研究院以及 OPPO 美研所呢，成立于2018年。我们的美研所目前在美国的西海岸硅谷、圣地亚哥以及 Seattle 呢，都开发了研发办公室。在硅谷的 site 呢，我们是在 Palo Alto， 也就是在硅谷的一个比较核心的地带。那我们的研究领域呢，覆盖了计算机视觉 （computer vision）， 然后呢，人机交互，就刚才说的这种手势的交互。以及影像视频，我们有一些工作呢，也在陆陆续续的在OPPO 的产品中落地，包括自然语言处理等等，所以主要集中的是偏向于这种软件算法 AI 这个领域。我们的多项成果呢，已经赋能了 OPPO 的一些产品和服务，然后我们也因为我们研究院嘛，我们也有一些前沿研究的一些职能，所以我们最近也多次在全球重点的学术会议上发表了研究论文。那目前的话，我们也在积极招聘这里呢列举了一些职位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去这个链接去看更多的信息或者是扫这个二维码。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谢谢主持人。也非常感谢徐毅博士带给我们那么多的有意思的 AR 信息，还有对 OPPO 公司的介绍我们这次校友会也受到 OPPO 公司的资助，那么也不好意思啊，没有给你足够的时间，因为我们有一些时间限制。那下面我们不知道周琦教授，周琦博士有没有在啊？我们这个时间差不多应该是回到主会场去参加一个抽奖活动，那么可能也是大家很感兴趣的事情。如果周琦校友不在的话呢，那我们今天的讲座基本上就结束了。在抽奖活动之后呢，我还会回到这里这个 room 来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呢，也可以过来参加一些讨论啊什么的。但是今天的主要的讲座就到这里为止。非常感谢各位主讲人，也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这次听讲，参加我们这次45届浙大北美校友会。好，谢谢。